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怎么顺来顺去的就把我剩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你说说，我真是活得憋屈呀！哎呀，我说小黄啊，小黄，快，可不能喝这么多酒啊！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天已经……哎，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已经很晚了，明白吧？小黄啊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天已经很晚了，哪儿也别去，赶快回家，明白不？我得巡夜去啊，就这么着。哥哥，哎，你别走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郁闷。不是，我得巡夜。我想倾诉倾诉。不是你倾诉你，不是，哎，我这哎呀，小黄，你听我跟你说，小黄，来，这么着，哎呀，站这儿啊，能站得住不？能。好，控制住啊。坐这儿，你坐这儿，我坐这儿。这是喝了酒了，这是喝了兴奋剂了，这憋的劲儿也太大了。我憋屈，你说我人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啊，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你刚才说过了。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生下了呢？我又不是齐天大圣，我真是活得憋屈啊！这咋还变成复读机了呢？我说，我跟你说，小孩，赶紧回家休息去。哥哥，我郁闷，那你借我用用吧。小黄啊，你别这样行不？你想用我干啥呀？把你肩膀借我靠靠。不行啊，这黑龙瞎火。我就借你肩膀哭一下，咋的了？好，小黄，就借一下啊，借完就回家，明白不？嗯。舒服。嗯。哎，我说这咋还舒服着了呢？这还我还哎，小黄，你得倾诉啊！哥，哎呀，我的妈，你吓我一大跳啊！你呀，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我有车有房有存款，怎么生来生去的就把我剩下了？我怎么就遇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跟你说，小黄啊，我不能听你倾诉，我必须得去巡夜去，明白不？大姐夫，顺哥啊，哎，你来的太好了，你赶快过来，快过来！不是，是大姐，哎呦，我认错人了啊！哎呦，我最近眼睛啊，这是老看手机看的。不，你继续。不是，我得走。你别走，我还有事儿呢。你别走，我有事儿。你听我跟你说，你别走。不是，我有事儿。你别事儿，我有事儿。哎，顺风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哎，顺风，哎，你听我跟你说，不是，我有事儿啊。顺风，我跟你说，你不能走。你说什么呀？我跟你说，不是顺风，说不是顺风，我你肯定是误会了。我没误会。你别再跑了，再跑就吐出来了。这大姐夫，这怎么回事？今天晚上巡夜啊，小黄喝多了，他要跟我倾诉，明白不？我明白什么呀？我明白呀、啊！这马上就三更半夜了，他找你倾诉啊？他怎么不找别人倾诉啊？他三更半夜他找谁倾诉啊？周围没有人，我就是周围，我不是人呐！啊，他怎么不找我倾诉啊？哟，他怎么不抓我的手啊？小土豆，抓着了吧？你来的真好啊！我已经抓住你的土豆秧子了，你再也回不到土里了哟。看见了不？他喝多了。不是，小黄妹妹啊，我要是回不到土里，我在这儿就发芽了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一个事儿啊，我怎么觉得我的口好渴呀？我也没说多少话呀。你是没说多少话，你老复读。你给我变一瓶水吧。哎。我到小卖部给你变成水来啊！你帮我照顾着啊！不是你别走啊！哎，大姐夫，你别把我一人扔！
你叉叉什么玩意儿？打我干嘛？你咋那么大声啊？不是，这么烦呢？哎，人呢？不是人，这儿呢？人在哪？这儿呢？哎呀呦，喝！哎呀，小黄妹妹，你这是喝了多少酒啊？不是，你不是要倾诉吗？没有肩膀。有肩膀怎么能还没有？来，你坐着。哎呀，肩膀吗？不是，来，要哪半扇？男左女右。这儿啊，行了，我就借给你。来吧，倾诉。哥呀，哎你说。高点啊！哎呀，来，这给你。你说我，你是柳肩吧？一点都不舒服。呵，这小黄妹妹还，我借给她肩膀，听她倾诉，她还挑肥拣瘦的，我他妈不伺候了我。都走，你们都走，把我憋屈死，就让我在这儿憋屈着。别！街坊邻居们。哎呦！哎呦！我说。来，小黄妹妹啊，这三更半夜的，我哪能把你一个人扔这儿啊？哎呀，来，是我肩膀是窄点，你看我这儿行吗？哎，我这块怎么样？啊？哎，来，这儿借你来，这，哎，这怎么样？还凑合。哎，来，倾诉。你说我长得也算漂亮吧？对。我有车有房有存款。哎呀，我也有车，我也有存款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们家房子的首付还是我付的呢。我怎么就找不到一个好男人呢？我倒是找到女人了，但是那个女人不一定是好女人。生来生去把我生下了，我又不是齐天大圣。小黄妹妹，咱俩感受差不多。我到这个家里边净受欺负，我也不是玉皇大帝啊。哥哥，哎，停！你俩干哈呢？倒带呢？整两遍，出事儿了。我的老父亲，爹回去。不是你俩 A B C D 的，搁整半天啥意思啊？把我整懵了。爸，你没听明白吗？我是 O 型血、啊、我有证书的。爸、啊、我是 A 型血，不你告诉我的吗？没错呀。那怎么可能生出个 B 型血的孩子 呢？不是，这有什么？这孩子是不是抱错了吧？你等会儿吧，我突然想起来了，你生孩子那天产房里还有一个孕妇呢、啊、跟你一块生孩子，你是不是抱错了？你给我上本拉去，我怎么能抱错呢？我那孩子就没离过手。对了，钱顺风啊，是你带孩子去洗的澡吧？是不是你没看住，你把孩子给弄错了？你胡扯呢吗？我抱着孩子，我洗澡，我两个眼睛我都没敢眨，我就盯着我这儿子。不好意思啊，哎，我看着门开着，我就自己进来了。哎呀，之前不跟你约好吗？今天来给你测血糖。哦，不是，你来的正是时候啊，孩子，来、啊，那个我们家现在乱套了啊，怎么血型大混战？我跟你咨询个问题啊。好。这孩子的母亲是 O 型血，这孩子父亲血型是 A 型血，有没有可能生出个宝宝是 B 型血？开什么玩笑，这完全不可能。哎呀，我就说这孩子就一点都不像我嘛。你说我是 O 型，我有证吧？啊，他是 B 型也验过了吧？你是 A 型，他怎么可能是 B 型啊？是，我是 A 型，是我爸告诉我的呀。你说，你说这孩子肯定是抱错了，怎么办呀？是不是？二米，你先别难受，啊，我来帮你捋捋。这个孩子呢是 B 型血、嗯、你是 O 型血、嗯、这都是有证明的对吧、嗯、啊，那钱总啊，您这 A 型血验过吗？我是 A 型啊，我爸告诉我的。对呀、啊、我证明他是 A 型血呀、啊、他那年小时候我给他上户口的时候，户口有个栏儿得填血型嘛。啊，对呀、啊、他爸爸是 A 型血，我自然儿子肯定 A 型血呀、啊、不都说儿子随父亲吗？这血型我还是头一次听说血型是这么定的。大爷，你们这也太大意了，
那钱总40多年了，连自己啥血型都不知道，还在这猜呢。啥40多年了？我今年才37。你别猜那些细节，你说不是？这么着吧，我呀今天出诊随身携带了迷你血型仪，咱们现场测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这个主意好，这个主意、哎、来测一下，快，钱师傅，快来测一下，快来。好嘞，好嘞，好嘞。这怎么可能生出一个 B 型血的孩子呢？就是。哎呀，给你添麻烦了啊。没事没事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哎呀，哎呀，你测着啊！啊你还得等会儿啊！等会儿。哎，还得等会儿。哎呀！好嘞，哎，结果出来了啊！钱总啊，您是 B 型血，你们看啊 ，O 型血加 B 型血是完全可以生出 B 型血的宝宝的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吓我一跳啊！这吓死我了！哎呀呀！谢谢你啊！不客气。行了，谢谢你孩子啊！啊，没事没事，大爷。这我这还有病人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好的，行行行，再见啊！再见再见啊！再见。哎呦，这还是我儿子呀！哎呀，宝贝儿啊！爸呀！啊。你说今天这事从头到尾是不是就怨你？哎，这血型哪有瞎写的你？哎呀，这时候就别怨咱爸了，今天知道不就完了吗？啊，加深一下印象啊！我问你，你什么血型？这不刚验的吗？啊、请看我的口型 ，B。爸，你什么血型？我是 A。太好了，哎，我婆婆什么血型啊？看我的口型啊。哦。别停！再捋一遍，爸，这事儿你说从头到尾是不是就怨你？你的血型能有瞎写的吗？哎呀，这个时候就别怨咱爸了啊！今天不就知道了吗？啊，加深一下印象。我问你，你什么血型？我不是刚验的吗？看我的口型 ，B。爸，你什么血型？我是 A。太好了，哎，我婆婆什么血型？请看我口型 ，O。哎，啊。踩上没有啊？踩好了，踩好了，你去化验吧。那他呢？没事，我小姨夫体格棒着呢，他就是太紧张了，我估计。是吗？快去吧，有我呢，快快快。那有事你喊我啊。快去吧，快去吧。你看着他点儿。小姨夫，小姨夫。哎呀，哎，一二，开开开。哎哎哎，小姨夫。哎呀，我天，这还晕倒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，媳妇儿，赶快把衣服收起来，下雨了。不是你媳妇儿啊，我钱顺风。顺风啊，那咱们这是在哪儿啊？你在医院呢，你来献血来了。啊，对对对，我来献血来了。啊，献了吗？献了，献了。那你就放心了。不是，哎呦妈，咋回事？刚才嘎就过去了。你不知道啊？我这个人吧，啊，从小就有这个毛病啊，一看见血我就晕，晕血。行了啊，我就说他没事了哈。同志，跟你说一下，你的血液是合格的。怎么样？我说什么来着？我这个人活着还是有用的。当然有用。太好了。谢谢你，顺风。哎，谢谢你，小妹妹。没事儿。那行了，既然这样，那你们就忙吧，我走了。好。哎，再见。太好了，站住！回来。这我就走。你还没线呢。哪儿去你？那刚才干什么了？刚才是化验。刚才是验你的止血，这还没抽呢。来来来。对，我也是觉得从胳膊上抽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来来来，拿出来。来来来来。哎呀。你别紧张，我是真没想到你是熊猫血啊！我跟你说，这里面你啊，你抓紧时间，人家这个消防战士还等着用呢。你别着急啊！我着什么急？全家人稍微有点凉，我没事。你啊！有点疼，你忍着点。哎，你吧。同志，你醒醒，没事没事。刚才他跟我说了，他晕血。哎，你看我的。云蒙蒙，世界之在。
是在哪儿？你在医院呢。不是来献血？对，抽血呢。啊，对对对。哎，有人让我打听一下，波音747现在什么价格？啥？这人吃饱了撑的，我觉得他也是吃饱了撑的。不是大姐夫，谁要买飞机啊？你呀、啊。我买不起飞机。你看，你不是说了吗？只要我买了汽车，你就买飞机。爸，他说没说？张叔，我听着了。街坊邻居，他说没说？啊、买吧，波音747。你真中了20万呢、啊？我中了。哎呦，大姐夫啊，你有20万，你会花吗？哎，会。哎，钱世峰提出这个是个问题。刚子，你过来来啊。你这样，我是你岳父吗？是啊。我说话你听吗？听啊。听你就听我的啊。把你两斤这20万你送给钱顺风。岳父，爸爸，爸爸，岳父，你英明英明英明。这不是什么英明不英明啊。当初咱们家买房子的时候啊，首付那20万不是你付的吗？我付的是吧。现在刚才中奖中了20万啊，我让他把这奖金20万送给你。 好，以后咱们家这个首付啊就不是你了。当初我们家买房的时候有点困难，你能挺身而出拿出20万交首付，你是条汉子啊，你酷啊，你霸道啊。但是那时候呢，咱们刚子有点心有余力不足啊。现在不一样了啊，刚子有钱了，他火了，他有听了，马上就又发财了。从今以后在这个家里记住了啊，我是你岳父，岳父，他是你首富。爸，我全明白你的意思了。嗯，就是说我这回我上听了，对吧？我一把我就糊了20万，对吧？以后我就是首富了。街坊邻居们，俺们家从今天开始，房子的首付是谁付的？哎呦，我的小心脏哎！我跟你说，顺风，哎呦，我怎么这么难受呢？你听我跟你说啊，后边还有难受的。你说，你记住，你不是什么黄鹂鸟，我是，你就是一只小小鸟，你是一只小小小小鸟，想要飞呀飞，却怎么也飞不高。你这点子嗓子还挺好。好，这位大姐夫，哎，那行吧，那个20万你快给我，我现在正需要20万，我到处借呢，借不着。不是这个。是这样啊，当初你是首富的时候，对呀、啊，你往外掏钱的时候，这么痛快过吗？没有，挺痛快的呀。我不是，是不是有个程序？他每次都有个程序。哎，你按程序走。好，行行行行，大姐夫来来来来、哎，你快坐下，你坐啊。哎呀，你干啥、哎？按程序走啊。哎、大姐夫你好。哎，你哪儿不舒服？我给你捏捏。哎呀呀呀呀呀！你捏我呀，还是掐我呀？我这不给你按摩吗？你这按摩太难受。